面粉您别再蒸包子馒头了，今天分享一个简单做法，保证你没有吃过，更没有见过，跟我一起看看怎么做的吧。准备1斤面粉，30克白糖，5克耐高糖酵母粉，15克猪油，300毫升温水，先搅拌成面絮，再揉成光滑的面团。准备一个模具，它是食品级硅胶耐高温材质，它不仅可以蒸发糕、面包，还可以当空气炸锅的烤盘，食品级用着更放心。放入面团，擀面杖表面擀平整一些，蒸锅醒发30分钟。准备一个洋葱切丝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却是最大的支持。昨天真是太惨了，今天您就点一个吧，辛苦您了。醒发好的面团摆上大枣装饰点缀一下，水开大火蒸半个小时，焖2分钟出锅。这样做的大发糕蓬松暄软，还有大枣的香甜，比买的还好吃。喜欢您也赶快去做吧。